今天呢，我们讲一个非常重要的概念啊，就是说，当我们把 A 股分成三大类资产的时候，我们如何理解它的表现？我们可以把 A 股呢分成三大类资产，第一类呢是跟总体的宏观经济相关的哈，那么跟总体宏观经济相关的一些指数呢，包括沪深300、白酒、恒生科技。那恒生科技呢，我们在以前的视频当中讲过，它跟中国的总体的经济它相关度是非常高的，因为它有一些高科技的产业，基本上都是针对个体或者是针对公司，所以它其实是整体的宏观经济的一个消费。所以我们讲说恒生科技呢，我们也可以理解为跟总体经济相关的方向。那么还有就是稳定类的资产，就是它的门槛特别高啊，普通的人进不去，那它可以很稳定的产生股息。那第三类呢，就是成长类，就是它具备自己的产业周期，它跟总体的宏观经济的相关度比较弱，包括 TMT、新能源或者军工等等哈。那么当然也有的分析师呢，把医药生物也放到成长类里面哈，但是我们通过我们的数据发现，就是近几年其实医药生物它还是跟这个沪深300的相关度会更强一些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先分析跟总体经济相关的哈。那我们怎么理解这三类的资产呢？我们可以回想一下啊，就是我们这一轮其实做底部做了非常久，对吧？从2022年初的消费顶部下来，对吧？然后到中间，到2022年的中间是医药下来，然后到年底是军工、新能源什么下来，然后2022年是整体全都往下走。后来呢，就发现在底部打完底之后呢 ，TMT 先上涨。那怎么理解呢？为什么哈？因为宏观经济它还没有完全触底，所以跟宏观经济相关度弱的行业它就往上走。那我们今天呢，就先讲跟总体经济相关的方向。那么就是说，大家很有可能还有一个疑问，就是说现在总体经济是不是真的往上走了？那么我们来看，我们说与经济总体相关的方向呢，有这几个。那我们今天呢，主要来以白酒为例子，教给大家怎么分析。首先呢，我们之前的行业分析的课程也有讲过，建议没有看的再回去看一遍。第一步，先把你想要分析的行业归到申万的一级行业，32个申万一级行业，把它归到了食品饮料。然后我们再看食品饮料跟哪个宽基指数的关联度最大呢？有沪深300，有中证500、中证1000、创业板指，跟哪个关联度最大？最后我们算出来是跟沪深300。这个我们是有表格的，在圈子里面哈，大家也可以看。那么我们呢，第三步呢，就是看我们的模型嘛，就是看沪深300跟食品饮料的周期位置在哪里，然后这里加一个星号。如果你感兴趣的话，你可以配合技术分析，但是其实对于普通投资者来讲，前面3步已经完全够了哈。我们看沪深300，其实呢，如果我们回去看总量经济哈，当总量经济触底之后，行情触底之后，它先有一波，一般是你看，其实从周期位置就可以看出来，像这种位置上去一波下来，上去一波有回调，上去一波有回调，所以其实呢，基本上就是它是分2到3步走，就第一步先走一波，就当它的周期位置触底之后，它会先走一波。如果宏观经济跟上了，像这样，它就直接走第二波。那么后面还有一个戴维斯双击，就是量价齐升，就1、2、3步嘛。那我们看现在最后一轮，最近的这一轮，我们在这一轮上可以看到，先触底的一次，然后宏观经济没有跟上，所以又下来了。我们可以很清晰的看到，现在沪深300又再次到了底部。那么我们知道了宽基指数大概是在底部的位置。是不是真正的还会触到0，我们不知道，但是我们可以很清楚的看到，从长期来看，从周期位置来看，它已经是触底了。这是1轮周期、2轮周期、3轮周期，很清楚。然后我们再看食品饮料的位置，现在目前又再次触底了。我们现在就有一个大概的一个方向，就是说白酒针对的宽基指数，沪深300也好，还是食品饮料也好，它目前都处于
周期的底部。那至于它什么时候上去，我们且不说，我们现在不知道，我们只能说我们知道它现在在哪里，就是都在底部。那么我们再看沪深300，在这里曾经出了一个底之后，在这里形成了一次破底翻，对吧？那么我们就有理由相信这里可能就是一个翻上去的底部。因为我们在前面在周期位置只能够判断它现在处哪里，那我们辅以技术分析，如果你想更深一步的话，我们看如果我们辅以技术分析，这里就是一个底部的结构，非常明显的一个双底的结构。那如果它不破这个前低，就是前面这一根线，那我们就讲说它还是安全的。如果说它破了，那可能需要整理还有一段时间。那我们讲说，如果说你做定投，不管你是股票也好还是基金也好，这个位置已经是低的位置了。那么如果说你不是做定投，你是操作的话，那么把止损线定在这条线下方也是可以的。我们看这个是沪深300，我们再看食品饮料，已经形成了2次破底翻又下来哈。其实说实话，在底部，在周期位置的底部反复形成破底翻，一次比一次形成底部的这个几率要大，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大的一个底部。所以现在目前它又破了前低，我们现在就是这里，然后又碰到了前面这一条线，说在这个位置正在震荡，所以这是一个问号，就它可能在这里震荡，它没有上去。那如果你真的是长期投资，你定投那没关系嘛。如果我不想等，我就想做短线，我反复出场我也没有关系。那在这个位置，如果你要是进场，你的止损就设到这一个下面。那如果是你再安全系数更高一些，你可以等到它突破上面这一根线。那么这是我们看白酒隶属于沪深300，隶属于食品饮料，那怎么去分析它？然后我们再看白酒这条线本身，这是一个大型的破底翻，这又来一个破底翻，第二个，对吧？但它没有下来哦，然后它在这个位置又形成了一个小的破底翻，又下来。所以说我们说，其实从我的角度来看的话，我就认为它是一个正在打底的一个过程当中。当然如果长期投资者是没有什么问题的，如果你说我反复出场没有关系，我很有耐心的话，那么你就可以在这个位置下面设一个止损线，是跟前面是一样的。所以当我们遇到一个行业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用这种方法来分析。那我们今天讲的是跟总体经济相关的，那明天呢我们会讲成长类的方向怎么去分析它，包括现在特别热门的半导体怎么去分析。欢迎点赞订阅我的频道，主页更多精彩视频。